现代人应该是越来越懂得养生啊，然后又懂得保养，表示就是说，每次聊天话题都哎你吃啥，阿弟为啥有什么物件，就变成也是一种聊天的话题哦。啊，最主要就是说吃东西很重要，再来就是说以前咱拢叫人讲，除了多吃蔬菜水果之外，其实嘛叫人吃较清淡的，然后吃东西不要吃十分饱，大概七分饱就可以，然后少油、少盐、少那个脂肪的。但是以我来讲，我是如果没有一点脂肪，会觉得好像某高溃烂了呢。那有脂肪的话呢，可能也对身体也比较滋润一点。那当然还有一点点哦，我今晚讲一个是要有一点危机法。危机法是什么？危机法不是那个事情的危机法，事业危，就是说让他有一点点饿的感觉。一个阿内刺激咱这类细胞的那种潜意识，然后它会启动我们自身的那种保护机制，而让你会感觉有在动，活得很好，然后呢，嘿，也可以哎，活得好要活得老，所以呢，这个危机制这个很微妙的。那怎么样来保养我们自己呢？我们今天特别请到这养生专家，我们的这个中医师，那他知道怎么样打底，怎么样把它保养很好。另外一位呢，也就是最近常常看到了，就是我的女儿。好，我们来欢迎我们的特别来宾吴明珠医师，还有样样。查某囝样样吼，啊，这个，伊叫我，我想你来叫我妈妈嘞。哈哈哈哈哈！妈妈，其实这我们俩，那个吴医师真的，你真的保养保养的很好，你改动也要屌。我刚刚就听你在说那个危机法，就觉得这个真的很好，是不是？对，因为现在啊，那个什么 Discovery， 你知道，他就各方面都在研究的，到底那人是碰到病来讲，哎呦，你吃饱未？起码讲未使吃饱，起码爱吃卡，而且要吃七分饱，对不对？对。他会讲老化，然后呢，这个脑袋哈，这个血糖哈比较哈正常一点，靠不了那老年痴呆了，意思。哦，没了，是啦。那我一定超聪明，因为每天都觉得我饿，你都不吃。我觉得我没饱过，这笑脸的包起来也不行，对不对？等一下那个医师要跟你好好的上课一下。好，今天老师来要做什么料理？吼，样样高挂，我两个母仔囝抱着。也就是说呢，咱今日做的是养生汤圆。养生汤圆的食材有：糯米粉300克、芝麻粉2大匙、红薏仁粉2大匙、杏仁粉2大匙、茼蒿适量、香菇3朵、葱1根、蒜头少许、香菜少许。所以咱家的用的吼，就简单哦，就是糯米粉，行啊嘞，好，1汤匙，好2汤，嘿，然后。平的吼，2汤匙，好，3汤匙啊，嘞，3汤匙，好嘞，好不好？哦，啊嘞 ，OK。然后我们就要开始来加一些养生的东西喽。那我们今天养生的东西，我们加的就是这个，用少的。好，这下面这个是咱的杏仁粉。杏仁粉，哇，这润喉哎，不是润喉耶，你杏仁不是润喉，你在吃食物之前呢，给我淋这，对不对？哈，润喉对不对？对啊。可是你要先闻一下，它这个味道是不是？很纯很香，对，它淡淡的，是那种自然香，因为有的会有一个那个油垢味或者什么，这对不对？对，而且你会发现它颗粒很细，对不对？我看样样，一公斤杏仁哈，可以润肺化痰，润肺，安尼有影吼，润肺化痰。所以你讲你什么啦？阿嬷，对不对？以前感冒的时候，他都买这个给我喝，是杏仁茶啦。对，它除了治感冒之外呢，它还可以润肺、润肠，都有哎，又好喝，又好吃，对。不太顺畅的人就丢是好个你家你知道不？但是我准备就用2汤匙的，2汤匙，好哈。然后呢？哎呦，我头一摆吃鱼啊，光用这呢，超甜很香哦。然后再来，我们要加一个黑色的元素。现在冬天对不对？我们要吃一点黑色的食物来入肾，来补什么？补我们的肾气，对不对？对，冬天我们也是2汤匙下来。黑芝麻，这吃的头发会黑哦。当然了，它可以，它不止黑哦，它还可以让你头发哈比较不会分叉。哎呦，它还可以润泽，它跟那个维生素刚刚说的这个杏仁粉哦，它有维生素，它这个里面的含的量也很多哦，还可以呢，让头发不分叉，让我们的就是可以安五脏。
然后再来，这个就是我们的薏仁粉，利水利尿，对，消水肿我的最爱。可是我有些小秘密哦，你看它的颜色是不是比较偏？有一点点米黄色，米黄色，就是它这个里面有把它的麸皮就粘起来，它这个是红薏仁，红薏仁，对，因为它其实我们现在这个食物就是全植物的概念，所以它的皮哦，其实我们一般那个在外面用的看到的薏仁都是什么白色的，对不对？去皮了，去皮的，这个是皮麸皮在的。哎，所以很多营养都在皮里。我们今天都是红薏仁，红的薏仁，当红薏仁，红薏仁，没错，当红薏仁。所以来先把它搅拌一下。好，下水喽，你加水，加水，一点点啦，不能太多，等一下太多，我们都还要加粉。对，可以吗？可以吗？不行，再来一点。嗯，再来一点。好，再一点。OK OK， 够吗？好，应该差不多，够了，差不多了，再加。对，南京那边走进哦，很特别。会用来煮咸的哦，照你讲，这是讲啊，无煮甜的对不？嘛是 OK， OK 哦，要包肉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他今天不包，直接就是欠汤，然后来煮，跟他一种客家咸汤圆。对，只是说他加了一些什么芝麻、一些粉啊，让这个汤圆更丰富啊。没错，哦，太好了，吼，金马嘞，那上那个粘土课，好玩哦。这粘土，这个是养生粘土。好，对啊，看哈，哎，我两颗，这样，哎，好厉害哦，是不是？我一颗都冲不太远的，是不是？哇，梅凤姐，你是有训练的，我有耶，对，到处去学做东西，怪不得你两颗一起耶，吗？完蛋，我两颗搓成一颗，越看我越近，来来来，哎呦，你看哈，好，就这样，好，老师这交给我，那 Ken Pang 这个事情可能要麻烦你，我们长啊是不是要钱？要，好，来来来，哎，其实像这个，如果有时候妈妈在家里做别的料理，什么猫耳朵之类的，也可以把这些放进去，薏仁粉啊、芝麻粉都加进去。对，说猫耳朵，那不就是疙瘩，面疙瘩，对，可以，对，好，现在呢，我就要放下去煮啦。啊，我姐姐同席呀，好，来，谢谢，样样，好，来，老师谢谢，好，我觉得。杀起来了吼，咱个炕诶，咱用做无同款的这个汤底，我另外可能是一个甜的 ，OK OK， 甜的，然后甜的内底咱会使下一锅迄个啥，豆丁啦，还是迄个牛丁啦，牛丁啊，嘿，加等于铺起来吼，油，加点油，从伊即马即少年的吼，嘿啊，哎，不要老讲，东西是，东唔是，我感觉伊拢是。笑脸有本钱嘛？有啊，本钱真高，所以呢，我现在要吃物件。有的光光吃肉，有的光光吃菜。哦。啊，有的一点那个都不吃。你都吃波卡。为了要吃波卡，都不要吃饭，因为怕胖。波卡也热量很高啊。很高哦，所以我都不敢那个便当都吃一半，只为了多吃两口波卡。就不健康，可以这样吗？可是那种热量跟这种热量不一样，不一样哈。里面有好的营养饭，有那种好 B 群呢，是哈。我赶快呢，好，安尼营养应该差不多啊，唔免过去了啊。好，来，然后再把香菇下去炒一炒，嗯，好。啊，这个为什么不要硬硬的？黑啦，有一点硬啊。哦。然后加一点那个水。好，来要加水哈。这，我们要香菇水。啊，香菇好注意。哦，这样香气更重，有味道。不够可以再加。好。然后我们有高汤，对不对？我们就要开始进高汤。好，进高汤。高汤如果不够，整碗倒下去吗？倒。可以。倒。来，小心。倒下去哦。对。好。你犹豫吗？不用。来，汤圆很多哎。没有，我在想说我要倒这一锅还是倒这一锅。你倒那一锅都不能吃了。那那我要再加一点水喽。再加点水。OK。好了。好。那这样我们营养就够了。我对这个营养我很好奇。那我们就可以盖盖子。非常好奇。对。也很期待。也很期待这一锅，很多哎，你看这上面这个就已经那个了哈。我这边香味很香吧？对呀，
我跟你讲，我超喜欢那个杏仁的，然后跟那个两个在一起。那这个红杏仁呢，红薏仁哦，它这个吃起来的那个味道，跟那个我们做米德的味道有点像，可是哦，那吃起来的那个口感就不同了。那我可以请问一下，好，我一个干芝麻卡手啊，是安诺。那你讲伊这不是一款的，我选择的这个是冷榨的，冷榨的。所以如果我们要喝一杯的话，你会建议怎么样喝？比如说我可以三样都放吗？我可贪心了，不如安尼嘞，不要三个一起，我都三个一起。那但是我会选，好，我早上的时候跟豆浆。那你比例是怎么放？你芝麻卡这也是薏仁卡这也是，都等量哎，一比一，弄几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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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能够。早上的时候，有时候我喜欢就是让我的上厕所润滑一点，对不对？我就会把杏仁放多一点，杏仁粉就把它多加一点，那多加一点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它那个，通常我们有两个助帮助解大便的时间，就是饭后。尤其是早餐，早餐，早餐、午餐，那晚餐的时候哦，比较没有那么的明显。那所以，可是我们还是要上厕所，所以在早餐的时候，我们就尽量让它就是这个部分可以两汤匙，然后其他就2:1:1:1这样。哎，那我这样都可以了吗？你把它捞起来放进来就这样就可以了。嘿，来，哇，滚滚的财源滚滚哦，你看看。而且它这样颜色也漂亮，漂亮对，放进来的，就是说你也可以加其他的颜色，比如说红萝卜小朋友不爱吃，但你就很技巧的把它加在里头，没错，然后或者它的汁也可以，或者是豆浆，像我自己有时候早上就是打那个豆浆嘛，那豆浆拿来喝很香，因为自己打，对不对？那那个豆渣你看不要浪费。豆渣也把它跟那个包进去，又把这三样又放进去包起来。我们刚刚是用的是糯米粉，对。那如果我们用的是把那个豆渣，把水给它弄干了以后，就用那个豆渣，然后弄进去，我们就可以做成，然后把它煎起来，然后而且给它切起来，就可以做成那种豆渣的。我跟你讲，老师，你刚刚说那个豆渣那个，我会把它拿来加一点肉末。对，就像炒那种饼，没有，就像那种那个汉堡的饼一样，没错。对，然后呢，有的时候呢，我就加蜂蜜啊，就像 pancake 这样子，对对，就像松饼这样子，对，这样子那个渣是最好的。然后好，哎，干酱，干酱，干酱，跟胡椒，盐发一点点。胡椒要黑的还是白的？通常像这种白胡椒，其实白胡椒也是一种，对我们中医来讲，它是一种药，哎，真的。白胡椒我想说就是好吃这样，它有香气，在煮汤来讲是还不错，对，比较对味了。那个西方的黑胡椒，牛排，而且它还可以健胃，小胡椒哦，真的健胃哦，不要太多，不多，等下弄下去你就发现那就很香了。当哦，一定要的，当哦，跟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在一起，同好最好，就好比这怕菠菜哦，哎，对，怕菠菜，我以前还不知道为什么，真的你不知道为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想说怕菠菜这么好吃，怎么会是怕菠菜？煮这个一定得老公心的，没错，结果是啊，因为你看我们刚对呀，满到锅之外，现在存几点嘛？哎呀，确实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准备上菜咯。咖喱皮，等一下，这阿伯家嘛，哈，咖喱皮，咖喱皮，咖喱皮，毛巾，我呢，我们自己哈，然后再来一个菜，然后还有香菇，哈，都来一点，对，好，弄点汤喝，好，好，谢谢，好。你知道这个吃起来哈，跟外面那个丸子吃起来那个，我是很好奇，很好奇这个口感哈，哎，你会发现它非常的 Q 软。行吗？很 Q 哎，很 Q 啊！我刚本来想说，我们放那么多粉粉的，它吃起来会不会就是比较没有那么 Q Q 的感觉，是会散开？不会，还好，而且嚼劲也不错。而且我还多加了，刚刚在追加那个颜色，黑芝麻，因为我们要让头发啦，那好香。它其实里面对我们一般来讲，就中医讲说入五脏。所以它对我们身体里面，不管是肠子啦、我们的骨骼啦、我们的头发啦，这样子。我以前有个病人啊，他就是全部吃素，
然后头发他说都会分叉，我说油脂不够，油脂不够，那我就给他配一点这个杏仁啦、黑芝麻啦这样子。那他因为吃很多素的，所以我就没有配那个啦，红薏仁。可是基本上红薏仁加下去，对我们台湾人很常常都是这种天气的晴时多雨偶阵雨的时候，就是这种湿热的，那有时候关节不舒服，就是吃这个薏仁的时候，它也可以利湿的。嗯，试试看。怎么样？好好吃哦！汤圆很好喝。我觉得它可以煮起来，分成两种煮法。这个来煮甜的，应该也很赞，嘛是就哈利耶。嗯，好。还有哦，它没有味道的时候也很好吃。早餐。可是它本来就有香气啊，对，就是香气，就是不用再调什么糖啊那些不调味，不用再加那个，就是很现成。那我们现在就是直接就不要调什么，我们就是来喝，来调这样子好了。有三种嘛，自己来。我这杯已经有热水。好，那这一定要用热的调吗？像我比较不乖啊，虽然就是身子没那么好，但像夏天，我有时候早上就还是就是会喝冷的那种黑咖啡。我觉得还不错，因为我想说，哎，那如果我加一点黑咖啡加这个可以吗？因为我是不喝咖啡的了，所以我基本上我是用奶啊。那比如说冷的奶茶也可以加吧？我不加茶，我加奶。因为茶就会破坏这个嘛，所以我基本上我就是牛奶啦。那你说黑咖啡给它加一点这个都 OK 啦。哦，黑咖啡我可以再加黑的芝麻，会怎么喝起来就会很像粥啊？就这个就不能摆太多，就不行，要不然怕它会苦，对不对？对，或者懒，但是还好啦，它不会像芝麻糊。那咖啡还可以试着加什么？薏仁、杏仁，薏仁、杏仁，还有人加上一些什么坚果。老师，那这是一口还两口？看你诶，钙。你真正吼，就爱薏仁，你看我多口，伊讲我伊水肿。哎呀，为什么会水肿？通常就是觉得为什么现在的小朋友啊，你知道吗？他们常常啊，都自己觉得是水肿，其实是晚睡。晚睡造成你的下半身的代谢不好，你每次两点睡，然后呢七点就要爬起来。他没办法啦，他一定一样要晚睡，跟我一样，我们两常半夜不睡啊，我们晚上都没在睡的，我们晚上没在睡。所以你看他的肠胃啊，比较会胀气。可是我都想说，我假设我凌晨四点睡，我就给他睡足七个小时。我有的熬夜，哎，老师你不是算搞我？老师，我多几行给他们几个。来来，妹妹。我两个人，你才是最爱给他们一罐，不要哦，因为你看细边，哦，你看比较湿热，哦，然后比较湿热，对，哦，我卡手，你卡手，而且胃热，所以你这个，可是它是冷榨的，应该还好，所以你的水就可以多一点，或者是摆一点比较我们说滋阴的，比如说那个刚刚说的豆浆啊、牛奶再摆进去。那我呢本身就偏爱这个杏仁，超香，再给他们一罐哟，可以再给几罐。我肠胃真的不是，它不甜的，不甜，对啊，就是不甜，很香。你那咖喱杯咖丁叫我咖呢？没，不需要再吃糖的吧？这样 OK 啦。我觉得啊，热的话，那个香气其实又更不一样，又更不一样。哦，好喝，很像那个哪一个？那个什么，就是有一种那种减肥的人在吃，有没有热量不会很高的那种粥啊？就是咸粥泡的那一种，就是那个热量的，它是限制的那种代餐。它不是大餐，它就是热量比较低而已。其实样样呢，他刚刚有说他不大敢吃杏仁的，是。可是他说这个的杏仁的东西他还能接受。比如他是因为他买错杏仁的，他买到夜市什么杏仁的。对啊，因为我想说以前阿妈买给我喝，就是很好喝，然后又顾那个阿妈就说够黑梗啊，干嘛？这杏仁很多种。阿妈走了以后，我就自己想说，哎，夜市有卖，买回来，天哪，差点没昏倒，好可怕。有的有加一些香精或者香料这样，那它那个味道很重，那个这个部分就所以这个还是有分的，有分呐，对，几分几几分混的啦。所以你来跟我们分享呀，我就较放心啦。你安尼，哇安尼，你落去，你食，根本无够浓呢，我够汤一个。哎呦你，哇塞！老师，你加这个啦，我嘿一点嘛都够，我头毛较哦，较需要个对吼。而且像那个现在不是很多咖啡都会用那什么豆浆，就比如说拿铁，它就用豆浆去代替牛奶。我觉得这个可以加在里面，因为它只是香气，香气，然后没有那个。
所以大家可以加自己爱喝的饮料里面，就是不要多到太多，怕它会苦。你加上去，它只增加香气，太好了！我家喝咖啡有多一个选择了，没错。然后你把它多加一点杏仁，多加一点，对我们的，尤其是现在这个天气很容易感冒的，多加一点。好，就是超香。给我一瓢，不要不要不要来，你要不要给一瓢？要。可是我要加热水，而且它这个吼，对吗？好，来加一点热水。不然就会变粥了，哎，变粥了，你就够了。其实这也 OK， 晚上肚子饿，如果不要吃热量太高的东西了，这个泡咖够了。对呀，晚上进棚就不要吃什么霸寿本霸寿米，我吃火锅，我们晚上。晚上盛棚多热闹啊！就而且还有羊肉卤嘞，羊肉卤，那个汤还是可以，摆几颗丸子吧，这也是不错的。对，又饱足感，就不要吃那些贡丸什么的哈。太好了，吴医师介绍的这个三种这种谷粉，这真的哦，真的三宝谷粉，这蛮是宝贝的，蛮特别的。然后很多的坚果啦，其实坚果类其实对待形态是礼拜，然后它很健康，然后再来呢，就是说现代人大概拢安尼叫你阿伯言哈，就是我们很忙的，当做我们冲泡一杯，享受一下，放松一下，然后又满满的健康，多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马上就营养满分。谢谢二位光临，我们喝大了，好不好？这里面还有什么？这里面就我们现在有这个红薏仁，你最爱吃的，对，然后我最爱吃的杏仁粉，好的，我们最爱头发呢哈，闪亮闪亮的。芝麻，那就干了，干杯。